众朋友们大家好，欢迎收看全民学乒乓发球篇。今天我们来讲一下反手下旋发球。我们知道制造下旋要有一个从上向下的力去摩擦球，或者说去劈球。那么要让球发得足够转，我们尽量的要摩擦球的底部，从而呢让球的旋转更强，而且弧线更低。在上集的视频当中，我们讲了反手发球的基本知识。反手发球在引拍的时候，球拍向左后上方进行引拍，那这个时候球拍的高度是比较高的，我们要发出下旋，从引拍的这个高度差不多在肩膀略偏下了一点的这个位置，然后向右下前方进行发力，这就很自然的出来了一个由上向下的发力动作就可以发出一定的下旋。我们看一下，在刚开始练习的时候呢，我们可以体会一下这个由上而下的动作去把球这样劈过去，或者叫切过去。虽然这个时候你发过去的旋转不是很强，但是呢它有了一定的下旋。好，我们来看一下动作的分解。发球准备，当球抛起来的时候向左后方引拍，这时候转腰，当球下落的过程当中向右下前方，腰宽带动前臂向右下前方转动。我们可以多练几遍，这个时候手腕没有怎么发力，主要是靠腰宽的转动去带动手臂。在体会了几个球以后，基本上你可以感觉到这种腰宽带动手臂向下发力的感觉，但这个时候球发的还是不够转。接下来呢，我们要体会手腕对拍型的控制。那前面我们讲过，要把球发得足够转，而且弧线比较低，我们拍面在触球的时候要足够的平去摩擦球的底部。这个拍面的调整大家要注意一下，如果说你从引拍到触球的整个过程拍面都非常的平，那很容易导致什么呢？漏球，触不到球。所以它整个的拍面调整应该是在引拍的时候拍面稍微会立一点，差不多在70度左右，在触球的整个过程当中拍面逐渐的平过来，然后摩擦到球的底部，是一个先立后平的这个拍面调整。那有人说这个拍面怎么调整，是靠手腕去转吗？手腕转的多了容易导致发球不稳定，也发不转，还容易导致撞击的过多发出不转。那拍面正确的调整方式呢，靠的是手臂和身体重心。好，我们来看一下当我们的手臂肘关节带动手臂向身体内左方去移动的时候，这个时候拍面可以看到比较立，对吧？这个动作比较立。好，当我的肘关节向右侧移动的时候过来拍面比较平，大家看一下下来。所以当你的手臂是吧，肘关节带动手臂在调整的过程当中，拍面就会进行改变，而我们的手腕基本上不动都可以，所以非常稳定。好，再来看一下重心对拍面的调整。当我的重心提高的时候，这个时候拍面是比较立的，下来重心往下压的时候，这个时候拍面相对来说会比较平。所以我们发球的过程当中，身体的重心一定要去调节，在引拍的时候重心会高一点稍微高一点，在发球过后重心往下压，这样可以更好的把球的弧线控制低。再来看一下手腕的发力，手腕依然不主动的去进行发力，而是用前臂去带动手腕进行快速的抖动。所以当你的手腕处于放松的状态下，自然的这个抖动就出来了，这个摩擦的感觉就会出来。所以在引拍的时候，手腕可以稍微的向身体内勾一点往身体内引拍，让拍头对着你的左后方，这样
它处于一个放松的状态，然后出去以后前臂带着手腕向前抖动啊，稍微的点一下就行了，有一种这种放松去点啊，这种感觉出来以后呢，摩擦的就会非常充分。好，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时候手腕处于一个放松的状态，在引拍的时候啊，向身体内稍微的内屈一点，然后重心下来，腰部转动啊，带动手腕发力。好，现在我们来体会一下用腰髋和手臂带动手腕摩擦的感觉。这个时候你球可以不用抛得太高。有很多球友在刚才练习的时候会发现，为什么我发的球出台的比较多啊，没有办法控制在两跳三跳。那首先我们这个发球点是吧，出球点尽量在二分之一台的位置啊，甚至还可以靠前一点。再一个，你发力的时候，在摩擦的时候不要向前下方用力过多了。有的人是向前，这个手臂往前去送了，对吧，你送了多了以后，那自然对球向前的撞击成分就会多啊，那球自然容易出界。所以我们在把球控短的这个过程当中，尽量不要向前发力，因为我们腰部在转动的过程当中本身就有了一个向前的力了，这个向前的力足够了，我们的手臂就不要往前发力，向右侧是吧，横向的去跟随腰部转动就可以了。然后呢，整个力量要感觉是吸着这个球发过去的啊，就感觉把球兜住了一样，而不是感觉我是把它转过去啊，撞得很实一样的。你感觉这种摩擦越薄越虚的时候，你的力量用到球上面越少的时候，那么你的球就可以发得越短。把球控短，手上的这个动作也很重要啊，这个手上要给球一个往回带，把球勾住的感觉。如果说你的拍面是这样的是吧，对着前方的，你这样发过去，球肯定容易出界。这和我们正手发下旋的台内球是一个道理，正手在发的时候，这个拍面也不说这样对着前方这样发过去，这样发等于把球切过去了，球肯定出界的多。所以为什么在引拍的时候拍面有一个翻转，对吧，翻转回来让反面对着前方，然后在引拍的时候整个动作就像舀水的动作，对吧，像舀一瓢水的动作，所以它有一个往回勾的感觉，这样就把球吸回来了啊，勾回来了，让球产生了一定的回旋，所以它才不容易出台。那反手也是一样的道理，但是反手没有办法像正手一样这种回勾的感觉这么好啊，可以把球回勾回旋的那么强烈。由于反手站位和引拍的局限，所以你这种回勾的动作想让球产生很强烈的回旋啊，是非常难的。所以我们轻微的有一点点啊，这个拍面有一点点的回勾，回勾就能把球控制的尽量不出台。好，我们来做一下手臂的动作，腰部不转啊，仅仅手臂的动作，大家看一下。啊，大家可以多练习一下，让手腕在触球的过程当中是一个曲度啊，是一个向下凹陷的这个曲度。我们在练习的时候可以体会一下这个手臂引拍的曲线，对拍面的调整啊，它是一个曲度，向下凹曲的一个曲度。有了这么一个曲度以后呢，你会发现哎，我的球可以控制尽量不出台了，但是呢发的还不是很转，因为我们刚才在练的时候没有用上腰部的力量。当我们把腰部力量用上去以后，让我们的手臂放松啊，去摩擦，那么球就可以发的相对来说比较转。
好，这是发不出台的下旋球。